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一个手机糖，炫彩刀糖果，趣味手机糖，还有彩虹豆糖果，闪光火鸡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双色奶酪棒，汉堡糖，小包子，好一包跳跳糖，毛毛虫棒棒糖，眼珠棒棒糖，奶酪棒跳跳糖，看看这个糖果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妙可蓝多奶酪棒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奥特曼巧克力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抱抱猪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奶酪棒，这里边带了一包跳跳糖，小汽车小鸡蛋，车钥匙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企鹅软糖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奶酪棒，好一包跳跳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 ？KT 猫巧克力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超级大汉堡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哪吒奶酪棒，毛毛虫棒棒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蘑菇棒棒糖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，
小剪刀，这个摔坏了。想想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曲奇蛋，小贴画，我们把它贴到手上，还有一个小糖果，还有一个小戒指，骰子糖，红色、蓝色，哪吒奶酪棒。还有一包跳跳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双色奶酪棒，汉堡糖，曲奇蛋，有一个贴画。还有一个糖果，小戒指，搞怪糖，这里边是骷髅糖，这是2只手，还有这个是脚，先把它这个脚吃掉，还有这个紫色。这个是红色，橘色的手，再把它的眼睛吃掉，还有一个长舌头，还有一个牙齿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骷髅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手提糖。小彩豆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蒜彩刀糖果。彩虹糖。小汽车曲奇蛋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汉堡糖。熊猫软糖。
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紫色，炫彩刀糖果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草莓包浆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樱桃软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铅笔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眼珠糖，小铲子糖，黑金猫巧克力，小蛋仔棒棒糖，骰子糖。今天吃这些糖果，现在吃麦克风糖、汉堡糖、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紫色是什么？地球包浆软糖，棉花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个骰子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炫彩刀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曲奇蛋。曲奇蛋，做一个佩奇贴画，小哨子，好些糖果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小汽车曲奇蛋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汉堡糖、奶酪棒、